11月1日，老戏骨陆树铭被曝凌晨突发心梗去世，享年66岁，让人感到惋惜。消息曝光后，迅速引起网友关注。随后，有媒体向陆树铭所在的单位西安话剧院求证，工作人员透露称消息属实，因心梗去世。而且目前单位正在为其筹办悼念等活动，实在令人惋惜。作为知名的老戏骨，他一生都奉献给了演艺事业，更是将剧中角色演得出神入化，深受观众喜爱。陆树铭曾出演《三国演义》里面的关羽，他将关羽演得入木三分，给观众的印象完全就是他本人就是关羽，关羽就是他，很难有人能够超越。此外，陆树铭还曾与周星驰有过合作，在《大话西游》中饰演牛魔王一角，也是深受观众喜爱。然而生前他也才过完66岁的生日，可没想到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他的年纪并不算太大，实在令人惋惜。不过他的形象已经深入人心，留下了多部经典的作品。最后也希望老戏骨陆树铭一路走好，愿天堂没有病痛。